腓利门书第一章，为耶稣基督被囚的保罗，同我们的兄弟提摩太写信给我们所亲爱的同工腓利门，和我们所亲爱的亚非亚，并与我们同当兵的亚基布，以及在你家的教会，愿恩典平安从神我们的父并主耶稣基督归于你们。我祷告的时候常提到你，为你感谢我的神，因听说你向主耶稣和众圣徒有爱心和信心。愿你与人同享的信心显出功效，使人知道你们各样善事都是在基督耶稣里做的。兄弟啊，我们为你的爱心大有快乐，大有安慰，因众圣徒的心从你得了畅快。我虽然靠着基督能大大放胆吩咐你何意的事，然而像我这有年纪的保罗，现在又是为耶稣基督被囚的，宁可凭着爱心求你，就是为我在捆锁中所生的儿子阿尼西谋求你。他从前与你没有益处，但如今与你我都有益处，我已经在打发他，因此你要接待他，他是我亲生的儿子。我本来有意将他留下，在我为福音所受的捆锁中替你伺候我，但不知道你的意思，我就不愿意这样行，叫你的恩不像出于勉强，乃是出于甘心。所以他暂时离开，或者是叫你永远的住他，从今不再是仆人，乃是高过仆人，是亲爱的兄弟。在我实在是如此，何况在你呢？这也不拘是按肉体说，是按主说，因此你若以我为同伴，就收纳他，如同收纳我一样。他若亏负你，或欠你甚么，都归在我的账上，我必偿还。这是我保罗亲笔写的。我并不用对你说，连你自己也是亏欠于我。兄弟啊，望你使我在主里因你得快乐，并望你使我的心在主里的畅快。我写信给你，深信你必顺服，知道你所要行的，也必过于我所说的。此外，你还要给我预备住处，因为我相信借着你们的祷告，必得以到你们那里去。为基督耶稣与我同坐监的以巴弗问你安，与我同工的马可、亚里达古、迪马、路加也都问你安。愿我们主耶稣基督的恩常在你们的灵里。阿们。